验，拿一个这个，然后拿一个这个，拿下面那个最红的那种的。内行哎。对对对，内行越红越好。哦，对。我会拿黑色的就怪怪的。哦，这样哇。哇哦，拿了1000多度的火焰的男人。哦吼，赞赞赞！都给你掌声鼓励。有热热的吗？有刺刺的吗？拿这个，下面大的啦，大的，没有。哦，好多。皆さんこんばんは，浜です。久违的宜兰太平洋，我记得太平洋在上次我们来这边钓虾的那一集是以那个硬竿跟软竿2种的一个调性，我记得那一集就在这一集，你们自己去看。上次我来的都是2年前疫情的时候。现在已经是疫情比较缓和的时候再来哦，就顾伟啊！这一次来钓看这一次我们能够钓的怎么样。带来一个外国的朋友哦，之前想要跟我去钓鱼，但是都没有跟到，这一次跟来，今天来啊！所以来看跟我另外一个朋友华哥哦一起来玩。那今天一出发就先让外国人来这边玩一下，什么叫钓虾器？来这边很有趣，敬请期待。等下看一下我们的一些钓况，好吧？看钓况它是如何。然后最后最爱的就是带一些比较没有来过的朋友来这边烤肉，迫不及待，我们继续吧。这是传说中的好尼罗，好久不见。上次去钓虾，现在上次去钓鱼，现在来钓虾，第一次体验。对，来了台湾那么久，应该其实要早几年就要应该体验了，对不对？但是刚好你遇到我，才能够这样体验。没错。现在陆续上已经开单了，开2个小时。那我们现在要准备看它的表现。今天我帮他准备了一只刺虾。我这只也是在钓虾界里面有一段时间流传了一段时间，疯狂的一段时间，感觉就很厉害，然后很有接头，就是握起来的时候那个轻度够，然后 Q 度也够，没错，非常的有拉力的感觉，感觉就是可以钓100只啊！你要求哦，你敢这样讲，我不敢听。你今天如果可以钓20只，我觉得你超屌。为什么我用这一只？首先你先用这一只，等一下我们再教他用。你用硬的，然后用软的，然后等一下它变硬的又会变软的，这样。鱼货啊，不对，虾货。虾货。对，等一下看我怎样虾货。准备好了。哎，哇，你的浮标下去了，怎么会这样子？这发生什么事？差一点，勾到自己，是不是？哦，钓到，厉害！哎呦，越来越熟悉了哦。没错。哦，碎，好，抛竿，准备开始了。通常在这一池基本上哦，差不多在30秒就会有讯号。通常啊，来了，你的杆子拿起来，轻轻的拿起来，然后往你的右边动，往你右边，对，轻轻的，再轻一点，对，再轻一点，好，来往上打，太大力了啦！你每一个拉的好可怕，你又来了，往你左边，另外一边，不是另外一边啦，另外一边啊，好打，不用太大力，盯着就好，对。你太大力，它会被你扯掉，因为它钩子是软的。好，那你的来了，拉，怎么会这样子？哦，他把黑力加一直弄。那你也来了吗？没有东西8只都在咬，只有你这次不咬。谁有来？塞去。我塞去了。哇，连装。那这个在干嘛？又掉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哇，怎么地上都是啦？哦，手上也是。你要把它转过来，插上去，亮了。哎呦，转，一定要转紧哦。动，没办法就有了。停口不会动。对。
个人啊，你看他现在在勾，对不对？他的浮标已经不见了。不要拉吗？不用吧。浮标在蛇形，有没有？他浮标正在蛇形。会被东西带走。什么东西？它不是虾子吗？那你就往前啊，你就这样往前嘛，对不对？你就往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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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往前。有没有？它在闪，有没有？啊，掉了。你觉得钓虾的感觉怎么样？好玩吗？不错啊，跟完全跟鱼是不一样的。钓法跟装备都是完全不一样，对不对？那你这一次第一次体验，你觉得很好玩？蛮好玩。会不会入坑？没有入坑哦，入坑还是要再看，再继续玩吧。反正等到之后还有一个机会，我再带你去钓虾，对不对？那等一下我们再来烤虾。哦。今天我觉得你应该算钓得不错，等一下我们来看一下他的成绩，好不好？我们来自马来西亚，第一次尝试钓虾，直接冲宜兰。台北都还没钓过的，先冲宜兰。没错，他再也都回不去台北，我跟你讲，真的，这边虾真的太多。叫火华哥，火华哥非常安静。怎么很安静？等一下，请问一下，你今天你觉得你的表现如何？随便变啊，普通而已，一般。随便表现，哎呦，随便表现，差不多二三十只。刚假动作嘛？对，20-30只就是。可以，平均20-30只啊。等一下拿起来19只，那你就落赛。然后又再买，自己再买进去，对不对？啊，我会补买。我相信你今天应该可以破25，应该可以。应该啦，应该，只是假设。再加时间就可以了。要5个小时，对吧？晚哎。等一下看一下你那个起虾姿势，觉得你起虾姿势非常的迷人。迷人哦。对，每一个都没有细的尴尬。都安那样，那么大力直接冲啊！今天这些虾你觉得怎样？咬度如何？咬度可以了，算 OK 吗？算 OK，蛮咬的，但小只了一点。因为你拿这个杆子硬到比那个你的骨头还硬。哦，怎么会？刚刚是说想要讲放黑啊？你刚刚是想说讲骨头吗？对，我讲说软骨头。放黑就是黄金5分钟，黄金5分钟，在这5分钟里面你会拉20只以上啊！如果真的都中的话，哦，对，好加油，托你金口啊！承你吉言，整地人中虾，他在前面电死你，该你，来，专业超干，来，哇，说来就来了哦！这就是黄金5分钟，不要浪费，定。好，我们剩的也是差不多5分钟而已。啊，好，简简单单，轻轻松松，杆子放着，只要它变红色的，Q 起来就有啊啦。它没有啊。有，然后就这样子，有没有？旁边一下，拉一下，中虾，平伤。这是搞好了初体验，数一下1、2、2、3只，4、5只，没了。可以，有。好啦，烤虾，卖掉后北路啊，走。不是帅，他是员工。谢谢你哦。
感谢员工的你。谢谢。不会不会。他等下就下班了。还有桌边吃的耶。对。